哎呀，有得车头疼的货，现在货主真的是一狗一大坡了，抵车货，既然是整车，但是到地方啊，那喊我一家家的通知人喊他来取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二妹哥，今天又来转货了，长沙，走哪里都不合适。本来我是想去广州，然后再从广州拿一趟货回国呀，谁知去广州价格太难了。我就果断直接拿去西安也是一样，从西安又再回到广州，现在开始转货，冷藏室一排排啊！哎呀，1000多块钱你不仅能听到砰的一声，还能听到当当当当声音。现在补贴人太屌，我喊我补，那不我直接换新型的啊！换新还不是干的穿女啊，对不对？哎呦妈呀，气喘了！刚刚睡不完，他们打电话喊我拿货，问我何久到广州，我也是晚上到。哎呦，是猛皮啊！其实我是往西安方向，没有到下广州市，谁猛啊？刚好被电话吵醒，没就讲究出发了。桌上是襄阳夫妻睡觉，这不得油嘛，继续出发，还剩400公里左右。现在到丹凤夫妻了，准备进去搞点吃的，有肉夹馍啊，有等着，哎呦，老铜管肉夹馍，哎呀，搞鸡腿去。哎呀，中午下午茶就是那个2个正新鸡排，还有我的猪眼辣椒面，拌那个狗。准备到西安再慢慢整完子。味道可以。你就是自己带辣椒面，还是拌面的？如果吃的你搞辣子面嘛，没搞。东西吃好，出发。Let's go！ 最后180公里，冲了！真的是强人哦！刚进来半个小时，20块停车费，我日你哥真的是发不财的那种。一转2线货就是麻烦，下完第一家，他进去半个小时下80件货，20块钱停车费，我也不讲子。然后来到第二家，差得过来了嘛，10公里，堵车堵了差不多1个小时。然后那个交警来，已经堵死了，他喊我右转，往我直走，他喊我右转，然后右转我又绕几十公里，让我先转了，让我又差点又甩个盘子，我又甩转来，又相当于传进去绕过来，这边这个联系人了嘛，然后我就到地方我打电话呢，刚刚我打电话你60公里你跑几个小时，我家是堵车没办法，你现在过年是不是？然后抵车货了嘛，我转是一个整车，那边是狗是零单货，相当于是很多家人拼成一车的。然后到底的过后，他喊我一家去打电话联系，人家喊他来拿货。我讲你这个现场管理没有人不是啊？你这个喊我一样还是整，到时候人家提多了提少我认不得是吧？有转货时你喊我休息，我认不得。然后我在那讲没。这边下花个人，那人家今天下不完，今天对接那个人嘛，我讲下不完嘛，我讲这个要交的压车费啊，那我不可能让我也顶的，是不是？
然后喊我打电话把物流的，就是调查过嘛。我打电话了，完了吧，我都老娘今天下不完了，我咋整？那下不完就下不完，下不完你和我沟通啊。那是很我几大声，那我讲到不行嘛，我去转化。然后没来下不完嘛，如果你要顺你咋走嘛？你要要不然嘛，你把我拉走嘛？啊，捉我喂！捉我几大钱嘛？我还是嘛，我不得了本事你拉走。啊，我看你这个运费你不拿过来，还有压车费你不拿过来的话，啊没走个货你就别下。然后2个人叫他挂电话，最后他互相在那讲斗。那讲我也讲了已经，反正现在他不打电话，我也不打电话了。任何一个人来，我只想把运费拿，你们晓得没？我不干涉你们，对不对？像那种人，如果想把货销完，你只要拿运费，那会爽快快拿你吗？哼！哎呀，所以真的是头大，第三货真的也是让我又是头大了。